在农村养了2年半的小狗，我发现一个吃席小技巧。今天早上我一醒来，看到对面大伯家好像在装修，很多人都在帮忙。脑袋瓜子突然有个想法，在农村只要有这种团建活动，那肯定少不了席的。于是我干脆也不睡了，赶紧跑过来看看能帮做点啥。只要帮干活了，等下吃席的时候我也能混一顿饭，嘿嘿。开始我是自己在这边搬，后面大伯看到了，说拆房子很危险，叫我赶紧回家睡觉去，别捣乱。他这么说我就不乐意了。本来我只想混一下的，被他这么一说，那必须好好干了，来证明一下他是对的，因为搬得太快，不小心割到手了。不过还有另外一只手，简单包扎一下，继续搬。大伯看见我这么执着，赶紧找一双手套给我，防止又被割到。后面整整干了2个小时的活，终于等到开饭的时候了。因为我是这次团建里面唯一负伤的，大伯还特意叫我多吃一点，而且还叫我把小狗带过来。他知道我养了很多小狗，可以去吃骨头，要不然浪费了。其实不用他说，我也会带的，这也是我计划的一部分。本来我想带所有小狗过去的，想想还是算了。我们也想吃血。想想看，一桌子旁边围了10几只小狗，那还得了啊！而且只有我一个人干活，带着10几张嘴去吃饭，那也说不过去啊。所以我只带旺财来福他们几个去，他们个子比较小，也不用担心打架。先约法3章啊，等下不能因为抢骨头打架，知道吗？特别是你，来福。放心吧。就这样，我带着旺财来福他们6个小狗一起吃了顿席。因为没有其他狗，地上的骨头都被他们几个包了。怎么样，皮蛋开不开心？开心。这小尾巴摇的，虽然干了几个小时的活还负伤了，但是我感觉很值啊。难怪听有的人说，在农村想饿死都难，只要肯干就不怕没吃的。现在我心里还有个计划，以后不管是谁家，只要有团建我都去帮忙，一个月最少能吃个3、4次席吧。后面大伯还把没吃完的剩菜给我了，拿回来给大黄他们吃。简简单单做了顿剩菜拌狗粮，还是有很多肉的，就是辣椒有点多了。其他小狗可能怕吃辣，我家小狗不一样，它们从小经过严格训练，从来都不怕吃辣椒，而且还会偷吃辣椒呢。虽然不能带大黄包赏他们几个一起去吃席，但是能吃点剩菜也是很不错的喽。休息一下，等下再去帮忙。下午吃饭的时候我就换2只大狗过去，带小四眼跟红雷。旺财来福他们几个吃的太多了，带出来消化一下。快点快点呐，才跑了5圈就累了。这是爬坡又不是走路。来福你还在后面啊，人家小花都比你快，再不上来的话，晚上不带你去吃席了。来了来了，果然是一只吃货。皮蛋是最慢的，人家全都到了，他才慢悠悠的跑上来。你干啥去了？吃太多拉肚子了。